大风厂的厂房1个星期必须拆除，拆除不了，我跟市委拆你们的乌纱帽。明白。我绝对会利用这次难得的战机，拔掉这个钉子户。小龙，带领着1中队落实的龙凤来。好，黑头，带着2中队回去混锦湖。好，3中队大型机械挖土机，全部出动。看来他们今晚是要动工了，养兵千日，用在一时。今天晚上必须拼命了，把那10桶机油全部推出来，倒进这个火墙。老板蔡成功是我发小，前几天他来北京还和我说呢，恰恰是丁义珍勾结高小琴，对他巧取豪夺，用5000万骗走了他价值10个亿的厂房和地。最重要的是里面还有工人的股，这工人当然不干了。注意一下最新动向，现在大风厂满地都是汽油，一颗火星就会发生爆炸，真是太危险了。市局警出警了，我马上就到。大风厂的拆迁问题呢，一直没有得到妥善的解决，所以才会闹到今天这个样。我已经限令他们1个星期拆除啊！如果今天不拆的话，以后就更难。有道理呀。那个拆迁队长呢？叫来，你马上给我准备一台推土机。还拆啊？行，我这就准备。我们有我们！